会感谢天下所有母亲的辛劳，县长魏明谷五日在县府一楼赠送康乃馨给洽公民众及县府员工，为免同仁辛劳，也祝福所有妈妈母亲节快乐。啊，这个庆祝母亲节啊，我们也来行一下我们彰化县的康乃馨哈、哦。那现在康乃馨啊，因为航海啊产量比较少，而且又因为今年比较冷，所以比较晚出，但是我们啊。买一束这个康乃馨来送给我们伟大的母亲，不仅可以表达我们的孝心，又可以能够啊这个行销我们彰化县的花卉康乃馨啊，希望大家能够啊多多买康乃馨来送给我们啊母亲哈、啊，来庆祝母亲节。在温馨的五月天里，县府将感恩的心化作实际行动，借由一束束康乃馨传递幸福与感谢，魏县长向伟大的妈妈们。致上最诚挚的感恩与祝福，祝福全天下的妈妈母亲节快乐。公益频道林俊明彰化采访报道。